全新升级的第4代自然情景白噪音助眠音箱。今天来介绍使用方法。打开全新升级的包装盒，内置海绵更好的保护音箱。这里就是全新升级的音箱机体，机身依然是简洁的亲肤材质。只有一个充电口，音箱下面的内盒里有说明书、收纳袋、数据线、充电头。数据线升级为 Type-C 口，使用更方便。音箱设有7个功能键，中间的旋钮是开关，也是音量调节键。从左向右依次为蓝牙模式切换键，长按这里听到提示音 Bluetooth Mode， 就是打开蓝牙模式。在手机上找到蓝牙名为 A6 的设备就可以配对了。再次长按退出蓝牙模式，短按一下是单曲循环。第2个键是阿尔法脑波频道，内置脑波音乐、胎教音乐。第3个键是颂钵冥想频道，内置静心颂钵音乐，适合冥想、禅坐时用。第4个键是自然白噪音频道，内置雨声、雷声、篝火、虫鸣鸟叫，让你身临其境，更接近大自然。第5个键是 SPA 馆，酒店深度放松频道，内置了适合 SPA 馆、美容院的背景音乐。第6个键是直播间人气频道，内置各助眠直播间的人气音乐。第7个键是定时关机按钮，有4档定时，默认是无限时播放，后面依次是30分钟、60分钟、90分钟定时关机。音箱没电时会有红色灯提示充电，红色灯变成白色表示充满。音箱还可以通过数据线连接电脑，来当做电脑的外放音箱使用。也可以通过电脑向音箱里导入自己喜欢的音乐，具体操作方法可以联系客服。一款简约百搭的音箱，当礼物送亲友，自己用都舒心。爱自己的每一天，从睡个好觉开始吧。